这种在电影里才能看到的画面，在现实生活中也会经常遇到。那么，你知道这种事件多么容易发生吗？这种液体叫甲烷，天然气的主要成分，你的厨房里烧的就是它。当它在空气中含量达到仅6%至17%，就属于易燃易爆。那么它的威力如何呢？这是一个25厘米见方的盒子，这个袋子里装的是甲烷。通过阀门，先往里面加入6%的剂量，来看看效果。In 3, 2, 1. Frangible box. 亚当都没想到威力这么大，这只是仅6%的成分。如果加入9%的甲烷，威力会增加吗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3, 2, 1. 从对比中可以看出，9%的威力更大一些。有些小伙伴可能会质疑，这只是一个小实验，现实生活中应该不会发生。为此，节目组专门在户外建了一个房子，为了让情景更加逼真一些，还精心的装修了一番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果家里遇到这种煤气泄漏情况，千万不要慌，开窗通风才是关键哦。考虑到房间面积比较大，只能用燃气瓶直接灌入天然气。先来试试注入6%的效果。虽然没有看到爆炸，但可以看出火势非常凶猛。幸亏节目组及时灭火，不然整个房子都要烧毁了。杰克猜想，是不是因为时间太短，天然气没有充分扩散，于是他找来几个风扇，在灌入天然气的同时并吹散它们。这次的效果如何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 In 3, 2, 1. Oh, yes! 空气中仅9%含量的天然气就能造出如此大的动静，小伙伴们一定要切记，天然气泄漏很容易造成爆炸，要时时刻刻注意安全哦。